我并非人类，不太能够理解人类的感情。海灯节的起源听说过吗？在很久以前的战争中，敌越人会在夜里放飞明亮的灯，让厮杀的战士不迷失回家的方向，不迷失自己的心。活得太久的人，只能在记忆中寻访往昔的战友，过去的景色。他的记性很好，然而记性很好有时是令人不快的事。一份烤翅虎鱼，这是铜雀生前喜欢吃的。我只是想尝尝是什么味道。惊涛入海，觅吃虎，风雪归山，斩妖蝎。血积起来之后，就可以挖着吃了。在这1000年以来，我猎杀过数以万计的怨魂，他们的声音常常在我的耳边出现，咆哮、嚎哭，嘶喊着杀戮。这是我自己的选择和自己的报应，与你无关。不想惹上麻烦，就离我远点，把我当作工具就好。与谁